大家好，我是思柔妈妈。不知道大家康复之后有没有什么样的后遗症啊？那我现在将近快1个月了吧。那我有时候就是犯困，浑身乏力啊，嗓子里边还是有那种丝儿丝儿的那种痰啊。虽然不咳嗽，但是就是觉得这个嗓括眼这儿好像有什么东西似的卡着，就这种感觉。那今天呢，看到一个医生就说，如果咳嗽有痰的话，用什么样的方法比较快啊？就是揪嗓子，据说这是一个民间的方法啊，是这样，从喉咙到这下面这一条线，然后揪起来，而且还要对自己狠一点。人家说啊，这样没事了，你就这样食指大拇指和食指这样揪起来，然后把它弹回去，然后揪，然后用点力，就这样，就是说特别的快，就是好的特别快啊。那我虽然不咳嗽，但是总感觉这个嗓括眼里边有东西似的，而且我一动就会出汗，就是我们家小孩也是，就是会出汗，有时候衣服都会湿，就潮嘛，不知道这也可能是虚吧，因为身体比较虚弱的一种表现。那大家可以用这个方法啊，网上有好多这个，然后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还有饮食啊，之类的，那我现在还吃着一个这个 VC 片，就是他们说吃这个 VC 片可以提高这个免疫力，所以我就偶尔会吃，有时候也不吃啊，有时候就忘了，每天事儿也比较多啊，也顾不上啊，看2个孩子，孩子的这个吃喝拉撒，还有自己啊，还要学习之类的，所以有时候就忘了，尽量的我们大家就是，就在恢复这段时间吧，这段期间，有的说要3到6个月呢，就是时间比较长嘛，而且还有这种第2轮，据说还有其他的什么病毒，所以为了让自己的体质变得好一点，免疫力提高一点，对吧？我们就自己多多学习，学习有关这方面的一些知识小常识，对吧？不管有用没用吧，都把它给操作起来试试呗，对吧？平时像这个吃饭啦，这个饮食，对吧？既然就是有这种功效的，就可以用上一用。那我因为最近这2天也是嗓子有点不舒服，而且加上鼻炎，他们都说啊，有的人说鼻炎就是因为发烧了1次，鼻炎没事了，但是我这个好像这2天这个鼻炎又开始，就每天到了早上一动弹就开始打喷嚏，所以鼻炎又来了，然后再加上这个嗓子还有出虚汗，所以我觉得还是很难恢复到原来那种样子的啊，还是要慢慢的调理吧。我正在考虑要不要去看看中医，然后调理一下。其实有时候这个药吧，可也不能说随便吃，要根据自己的这个体质，因为我们这个体质它是随时在变的啊。你像我先前去看中医，中医一般的让我拿药就拿5到7天的，就拿1周的，因为这个中药不是说长期要吃，要根据你可能吃完这几天的中药之后，你这个体质可能会稍微发生一个变化，你还要再变换，就是用一种辩证的这种思维去看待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这个病啊，就是它不可能是一成不变的，它是随时会变的。你吃完药之后，你吃完药几天之后还要再调理，所以说它要根据你此时此刻身体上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也是中医上为什么就比较对症下药。如果你对症下药的话，你的这个病会好得非常非常快，但是如果说你没有对症下药的话，这个病可能你好得慢吧，还可能起到一个反的作用。所以我们还是需要让专业的这种医生去给自己检查之后做这种对症下药，对吧？所以今天呢就跟大家说到这儿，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和我一样的，就是说康复之后就是
有这种后遗症的，各种的后遗症，我看网上也有失眠的，我有时候也是，就是困吧，但是睡不着，特别奇怪啊，就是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什么原因？可能这个病毒吧，有的据说是虽然你已经康复了，就是说已经没事了，已经变异了，但是这个病毒其实你体内还存在着，而且如果你一旦不注意的话，招风受寒的话，可能这个病毒会随时出来再咬你一口啊，就像一条毒蛇一样，听上去是不是特别恐怖？其实，已然如此，我们就还是那句话啊，你做最坏的打算，有最好的这种准备啊，就是 hope for the best, prepare for the worst， 好像是这么一句话啊，就是说做一个最坏的打算，有最好的希望啊，好吧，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我是孙文盼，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吧。